开始了没有？哦，开始了！同学们，大家好！我现在看上去非常的矬 ，but I don't give a fuck。啊，感觉好像1个世纪没有给大家录视频了。我去忙了一些我的事情，就是返场维修。我跟大家说过，好吧，我这个脸看上去非常的奇特。我知道很多人说，哎呀，你怎么会整成这个样子 ？I don't give a fuck， 因为我现在还在恢复当中，好不好？然后，但是今天呢，我马上要去赶飞机去厦门，所以在去厦门之前，我会给大家录一个妆。首先，我去拿我的红牛，然后我自己看了，我自己他妈都想笑啊！这张脸，在这个视频开录之前呢，首先我要跟之前我讲过的一些话赔礼道歉。之前我很反对别人去开夏至，因为我觉得就是开完夏至很多那些照片是这样的，不知道为什么我去开了一个夏至，然后我觉得夏至开完眼睛大了很多，所以跟之前说的话赔礼道歉。第二件事就是说，跟大家说千万不要去填脂肪填充，我再次道歉，因为我已经填了第2次了。开了后眼角，做了一个夏至，然后把我的双眼皮重新修整了一下，和填了一个整脸脂肪填充。然后这一次换了一个医生，所以这个医生有个人的一个癖好，他就把我这边他妈填了一个圆月弯刀，好吧，这边消了，这边大家可以清楚的看到，这个额头可以种水稻了。我和 Stacy 某一天就忽然说啊，我们去做个脂肪填充嘛，然后他说好呀，然后我们2个人就走了。现在我们去海南，我们去那边吃个鸡饭。这回上海，哎，你牙好白啊，小陈。天哪，我怎么那么美？你真的很美的，我跟你讲。Oh my god！ 我跟你讲，你真的在真差。我怂个屁啊！我是乘客，我怕个屁啊！然后当中就是这样，我们开着车去了机场。我们的舱位没有人。只有小陈陈，小陈陈把腿腿翘上来，干嘛？我不要脸，快点翘上来！它可以翘那么高一个，我要这样的。在海南待了几天，我们穿着一样的衣服，我们现在起床准备打点滴。首先呢，我会在脸上 ，Oh my god， 我这个双眼皮开的也真的是无敌。大家看，我很简单的，我就随便抹了一下我的妆前乳，然后让皮肤保持一个隐形毛孔。我都他妈肿成这样了，你他妈逼！我用的是我的小青皮蛋，压一个底妆，盖一下脸上的一些瑕疵。今天我用的呢是03号，就是正好拆线了1个星期，距离我手术正好是2个星期。得让那医生下手真他妈的狠。他看着我就说，我觉得你额头不要填了。我说医生你说的对，我也觉得我额头不要填了。等我麻醉醒了之后，我看到自己的额头是这样的，非常他妈的个逼的精彩，有种杀红眼的感觉。然后我开了一个下眼痣和一个后眼角和一个双眼皮，填了一个脂肪填充。当你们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，我应该是在化妆，是不是？对。但是化妆前大概1个星期，我是这样的脸，爱你们。我跟你推心置腹的聊聊，你不是说不填了吗？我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的？压了我的定妆粉，我奶茶色的一个颜色。大家录一个视频，就是我最近的一个购物分享当中，就买了很多化妆包。我想送给大家一些化妆包，因为我一下买了7、8个。修容的这一块，给大致给脸修一个容，因为我这个脸没有办法不修容，好吧？这一个专辑呢，依然就是我是86 Get Ready With Me。然后我的侧影修一下，我实在需要我的侧影。很多人会在讲，哎呀，你刚刚恢复完，你不要这样化妆，对伤口不好。Shut up！ 我又不是智障，就是老子今天就是想画，谁赶得了我？我喜欢。用到的是我们03色号的一个眉笔，这边把我填了好满，所以我眉毛越画越长，越画越长。人家本来额头就大，还把我他妈填成这样。我用这个咖啡色，一个淡咖啡色，打一个小小的一个眼眶。如果我说我是一个孤僻的人，你们大概看不出吧？我是一个非常孤僻的人。接下来我会用一个稍微深一点的咖啡色。大家对我那个返场维修那句话不明白是吧？但很多粉丝还是知道，就是去整容了。哦，现在画
用一个亮色把它提亮一下。我会用这边的一个深咖啡色，就是在你的睫毛上面，类似于画一个眼线。好，然后我在我的眼睫毛这一边上面稍微用了一点深深的咖啡色，然后它就有一个渐层出来了，你的眼睛就会大很多。接下来我要做的呢，就是画我的眼线，它们称为美睫术。什么术的？就是把你的眼睫毛往外翻，它是有点翻过头了。我现在内眼睑全部翻在外面，那一条白边。我有时候路过我自家衣橱的时候，看到这2条白的，就还反光，真他妈很恐怖。我最喜欢我的眼线笔，它来了之后，我就把那个德国的那个牌子给扔了。主要这个眼线我会比平时画的更宽一点，就是把那个眼睑这个黑白色要把它填满。内眼睑这一块是很接近你的眼球，所以它会出水比较厉害，一定要用超防水的。我画了一下我的下眼睑，然后不准备用睫毛膏，因为我下眼睑的睫毛全没了，都被剪掉了。做完后眼角，然后还有下肢的同学，尽量没事就多翻翻白眼，因为医生说它是有几率会重新再长起来，那你就是白挨了一刀。所以没事的话就多翻翻白眼，多想些傻逼的事情。我现在这张脸已经够不自然了，所以沾一副自然的睫毛。其实我最近买了很多东西，一直在疯狂的 shopping， 买了很多内衣。越南粉车呀？但是万一有一天有什么？这个是我的第3波，我跟小陈在买衣服。我买的只是这一小包。我也只买了一点点。就我在家里的时候，我也要穿着非常非常漂亮的内衣内裤，成套的和睡袍。我个人啊，就非常不赞成把一些旧衣服，然后经常会听到一句话，就是反正留着嘛，就在家里穿穿。为什么要花这个钱？就是出去给别人看的时候穿的那么好看，我看自己的时候就穿旧衣服呢。我不赞成你穿衣服是为了别人，穿衣服就是给自己看的，让自己养成一个习惯。不要老是打着一个借口说因为它舒服，所以在家里随便穿。特别结了婚的一些宝宝们，你应该穿得漂漂亮亮，因为你本身就很漂亮。一句话就是，我穿那么好看，给谁看啊？给你自己看啊。说穿了，有很多人不舍得而已，觉得到有事了再穿。你这样天天黄脸婆，也就没你什么事了。所以一个人在家的时候，我最多的时间就在欣赏自己。对，我就是很迷恋我自己，这又不犯法，对吧？我喜欢我自己还不行吗？我又没逼着让你们喜欢我，我自己喜欢我自己，我自己练我自己，我修炼成精。现在刷一个腮红，腮红的话还是用我的美妆盘，美妆盘因为我要带走。我是喜欢我美妆盘里面的这2个腮红加在一起。做女人不光要漂亮，还有一点就是高级，生活习惯当中慢慢累积出来的，高级是装不出来的。接下来我要做的呢，就是一个高光。高光大家都说我这个美妆盘里的高光很厉害，我也觉得非常非常厉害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高光真的很厉害。我今天戴的我的项链呢，是那个天秤座，就是我们最近新上市的12星座的一个新的项链，回形针的一个小的一个戒指。还有大家知道我很喜欢戴关节键，所以我会戴一些戒指。整个视频呢，今天跟大家介绍的就是没有介绍什么东西。我有介绍东西吗？马赛打得我脑子现在有点不太好。小钱，你想讲什么？次我做的一个地方就是我的一个双眼皮、一个后眼角和一个外痔、下痔。我可以跟大家说一下，就是大家需要注意的一些事项。注意什么事项呢？我已经忘了。好，像这个包呢，因为我买了好多个。这个买了一个，这个就是跟我这个很像，但是上面是有一些小 logo， 然后这个是全粉红色的，还买了一种玫红色的。然后当中呢，我自己我用到死，我也顶多就用了2、3个，所以剩下的有可能会送给不是有可能，剩下的就会粉丝回馈给大家。还有一个是豹纹的这个，然后爱你们2块。